哎呀，好饿啊！这我的前胸贴后背啊，婆娘，给我整一口吧。你把你说的都体面嘛，哎、啊！哎呦，小姐，还给你整一口啊！你长得又丑，你来得又陡，你身高只有1.49米啊！你还是个乡下户口，你自己看，把娃儿都饿得像个狗，一天求钱不等二分。你作为一个男看家，你好屁意思的呀？你还是稍微做点古马先啊！爷、yeah.。这老板也没来，今天我两弟兄值班，哎呀，好无聊啊！我还是先走一步算了。哎呀，刚介绍那个女朋友还在等我约会，哎呀，骗不到啊！哎，黑个子，啊，你在报道？你不管，你只管掺乱啊！黑个子，我跟你说，我要去约会，哎，你帮我值下班，我下班就帮你值。啥子？我他妈这个月得帮你值5班了，黑个子，你不能这么欺负我一个单身狗子，黑个子！哎呀，马兵，这个有点肥羊啊，哎，这个有点瘦，嗯，这个不行，这个狗栏有点大。个屁婆娘，呀，我是看你没搞个裤子子啊，还挑食，什么再肥再瘦都是肉嘛。个瘦婆娘，嘿，好猴子，你看我脑壳上这个狗栏大不大？哎，我问你，你就说大不大？哎呦，你个盲卡啊！我看你脑壳上那个肿瘤倒有点大。哎呀，这个单就是太搞笑了，喜欢就点关注。